我来做张安静。气候被冻，我老实跟各位讲，我自己帮自己做。真的，他自己转的。把连接放在上面。所以我第二次做，我就做无痛的，我就做麻醉的。病人说。你这个要准备好的给你解释一下啊，好可怕！对，真的，这我就会突然间变得比较严肃。所以你们那个 CIS 超适合去卫教饮食的，因为当你们发现一个息肉的时候，就是也可以跟他说哦，你现在都不要吃高脂肪饮食，你现在都不要喝酒，你现在都不要吃精制糖类，这个对他来讲影响多大、啊？我是王志颖医师。大家好，我是陈志颖医师。那今天非常开心，又请来了学长陈医师来帮我们讲解一个大家都非常有兴趣的议题，那就是跟大肠癌相关的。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国人每30分钟就会多出一个大肠癌案例、哦。那不管怎么样，多年来大肠癌都稳居男女的癌症前3名的发生率跟死亡率、嗯。所以我们就来问一下，因为我们都知道说现在以加医科的角度啦，50岁以上都一定要做一个粪便潜血检查，但我们也真的不是黄金标准，就是你如果是阴性，我也不敢说你就没事。那阳性的当然就好 ，OK 就去做一下。但是就变成说是它的黄金标准还是要做大肠镜、嗯、所以就变成说什么情况下我们就是即使没有到50岁我会觉得我应该要做大肠镜检查。目前健保署嘛、嗯、就是卫生福利部国民健康署，它是希望我们50岁以上的人都能够去做、嗯、先做一个粪便潜血。对，因为粪便潜血的目的就是为了早期可不可以筛出一些、嗯有问题的，真的可能有问题的人。但其实哈，我们老实讲，就是说，即使这么方便的，嗯、还是蛮多长者或者是蛮多朋友不想去做这件事情。对，那你去做这件事情，就像陈如之云讲的嘛、嗯，你今天做了以后，我们也不敢跟你保证一定没事。对，就没事嘛。你正常也不能说没事，但是你不正常，我们还是会建议你还要往下一步走。对，就是做大肠镜。对，那在我们科的范围里面，大肠直肠科的范围里面。嗯，大肠镜是绝对是诊断大肠所有疾病的一个黄金标准。对，所以是眼见为凭。嗯，那大肠镜的重点就是在于是，一般人不能够接受，对，因为是个很麻烦。大家想要做大肠镜，就是我是不是哪一天不能吃东西？对，要清肠啊，要怎么样啊？对，我是不是要喝泻药？对啊，我会不会很痛？对，会不会有什么问题？对，医生到底行不行？对，他想完之后就不想做了，想一大堆之后就说，我明年再去。对，都是这样，大部分都是这样子、啊，没错，对，所以就那再有没有说什么引诱他们觉得说，我好像我的状况需要做，或是我真的是有危险我要做，还是有点就是真相可以去提示他吧？通常我们做大肠镜哦，就是这个检查我们突然会有几个高峰，对，高峰都是在于有一些名人因为这个疾病过世了，我懂哦，就会突然间会有高峰啊，大家我来做一下好了，我是不是也有这个问题？对，没错。对，那通常最常见的一些问题，那个症状就是流血，有血便，觉得他大便怎么最近有血，也可能是痔疮嘛，对，有可能是痔疮，都是专科医师要判断的，对，没错。但是说大便可能最近有血，他就觉得不太行，便不太安，对，或者是他觉得最近是不是肚子很胀，胀气，食欲不振，或者是他觉得他排便起来怎么大便好像变稀变小条，跟以前不太一样，对，排便习惯改变，这个是比较常见的一些症状，所以我们的患者或者我们的民众会跑到我们的门诊来问我们确认，对，这样我是不是要做下一步的检查？那通常这个时候我们就会跳过什么叫做粪便潜血，就直接说那你就做吧，先进去看一看就知道，你就做嘛，你做就知道。所以我们大致上也不太会在意他现在是几岁。当然有症状就做这样。很多都是这样，很多都是这样。我看门诊的时候会这样，就是那个20几岁的大学生，或是高中生，对，然后妈妈带进来，然后妈妈就跟我说她大便流血，来帮我做个大肠镜，是，然后我都会看着她，然后我就说阿姨，如果今天是你说你大便流血，我会叫你做大肠镜，因为那个年纪上差太远了，就是因为我们大肠息肉要产生要一点时间嘛，对，他没有就是年纪到了会长出来的，当然还是会有很年轻的人得大肠癌，但毕竟真的是太少了，很少数，所以通常那个大学生如果健健康康活活泼泼跳进来，你看过最年轻几岁？我现在看过最年轻是二十一、二十二，二十一啊，所以还是有可能，有可能，对，但是。
真的是太少，真的是，而且那个二十几岁得大肠的、大肠癌的，有特殊的问题，你一看就知道他有问题，你看久就知道他这个就是 ear needs looking。进来会觉得、就是、看他脸就长得像，对，他就是有病，不是啊，就是他我好奇，没有，就是你会看到，其实我们现在看久，我们大概知道进来哦，他望闻问切，望就看出来了，对，就是很像算命的，你进来就觉得、这个真的感觉有问题啊，是要怎么看啊？没有，因为你看他就是脸色有点苍白，因为大肠癌其实也是会流血、对，他会慢性的贫血的感觉，然后你再去问他最近有没有体重减轻、我很喜欢问体重减轻这件事情。贫血跟体重减轻，基本上我一定会做大肠镜、很危险啊，很危险的。对啊，他们进来那种感觉，就会觉得好像这阵子都营养不良。因为大肠癌的病人会营养不良，是因为他肠子阻塞了，对，所以他吸收，对他食欲就不好，然后吃不下，吃不下，然后导致 cancer 那个肿瘤又一直在吸他的凝血血，吸他的营养，所以他整个人开始会有点整个，好像有点快要被榨干了，对，被污了的感觉。然后加上他，比如说他。又进来又跟你说他最近排便不太好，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症状就是里脊厚重。里脊厚重是什么？就是想解甲解不出来。对，为什么会这样？你知道吗？因为有东西堵在那边。对，因为我们如果是直肠或乙状结肠有长 tumor 的话，长一个肿瘤的话，它会一直压迫到你的神经，就一直觉得有粪便在里面。对，但是其实是没有东西。对，你去上厕所就没有，这个叫里脊厚重，这个是 tenesmus。对。所以通常我都是问，比如说你有没有体重减轻。他说：“我差不多问一下有没有贫血，然后有人还甚至很明确告诉我，他大便就突然变小条，因为 obstruction 嘛，塞住了嘛。那这个通常我们不管他几岁，我就是让他去就建议还是做一下对。那家族史呢？对，就是家族有肠胃癌症的，这个会是在你们考量范围吗？其实大肠癌跟家族有关系、家族遗传有关系的大肠癌，其实不到一成啊。”比较少，不像乳癌可能就是占比较多这样子。大部分人都说啊，因为我家里面有人得过大肠癌，所以我想来做大肠镜。其实这个是不成立的。但是有时候你很难去跟一般的民众解释那么多。OK。因为大肠癌90%都是后天引起的。对，就是饮食环境、饮食环境引起的。对。那所以你要跟民众解释说啊，你这个遗传没有关系，所以你不要做什么。没有，我们后来都是问他其他的症状。是。当然，他有一些难免会有一些，比如说血便啊，或是最近这个腹胀、腹痛，我们就还是就建议他做、还是做一下。OK。所以就变成说，如果做大肠镜的话，就是会不会痛？因为他刚刚讲到嘛，大家很 concern 的点。假如说会痛的话，当然意愿就变比较小，这样子。做大肠镜，这当然了、其实现在都是流行用舒眠，对，就是麻醉。但如果说有些人说我没差，我不想花这个自费麻醉的钱，我来做大肠镜，其实会不会痛？我老实跟各位讲，我自己帮自己做，我自己帮自己做过大肠镜。Oh no！ 摄影师已经等老大。自己帮自己做，所以我可以跟你讲，真的会痛。看着那个电视，他自己转，对，我的 YouTube 上面有。你是说你把影片放上去吗？对，那是我。好，大家可以去看一下。8、9年前做。都把链接放在上面。所以你就是那个自己做，感觉是不舒服。其实会不舒服，但是就是忍受啦。对，难免，因为但是有些人他的肠子确实是比较长、比较弯，对，所以在过的时候就比较难过。都不会怕捅到自捅破自己的肠子。我当然会怕，是这样子。所以我第二次做我就做无痛的，我就做麻醉的，我就不敢再挑战一次了。甚至都不会。对，就不敢再挑战一次了。OK。哎呀，所以如果你真的是很担心这些事情，那你就是做无痛。而且无痛现在我们大家基本上所有的医院跟健检中心都是连胃镜都一次帮你做。就是等于说，就是一次麻醉两个都做完。对，都做完了，胃镜、大肠镜都一次帮你做完。所以我觉得其实这样也蛮好的。我自己试过，其实就是针打下去就睡着，醒来就什么都结束。其实我觉得只要是在一个他的就是监控下，或者麻醉他的他急救设备都很完备的医院里面，其实不用担心 的。因为现在麻醉很重视的就是我们一定都是麻醉科医师亲自来麻醉，对，很少是什么医生自己弄，没有，这绝对没有。现在各家医院都一样，大家都是请麻醉科医师。对，那所以这个自费这个麻醉的钱你不能省啊。对，还是要大概几千块吧，那 range。在像我们医院大概就是3000到5000左右。那好像还 OK 呢。OK 啦，好好睡觉，三天后你一两年做一次还好吧？对，这是 OK 的。那等于说，如果我做大肠镜前的话，因为刚刚讲到说清肠的准备嘛，因为我发现各家有时候那个清肠的那个给你的那个美味味教都不太一样。对，所以这到底有没有一个比较好的这个方式，让我确定我是清干净的，我不会说浪费我这次的检查。
我是这样讲了，因为我们自己是医生，所以我们知道，我们就不喜欢说做的时候里面还有很残留很多食物残渣或者是粪便，所以我们都会特别要求我们的患者、我们的民众，他做之前一定要前两天就开始喝清流子，对，不要吃成固体的食物，不要吃高纤维，对，不要吃高纤维固体的食物，开始喝清流子，甚至还给你一张单子，告诉你哪些可以吃，哪些不能吃，对，那当然，我觉得这样做是最标准的，你如果按照这个标准做，基本上你那个检查前一天来喝泻药，大部分都很干净。那有焦虑的人说，我可不可以一个礼拜前就要留置？是不用到这种程度吧，不用到程度啊，因为我们东西没有那么久还留在肠道里。对，而且重点是你这样会饿吧？等于正常肠道的软动速度，就算再怎么慢，应该三天会到终点吧？差不多啦，所以理论上要保险起见就大概三天，对，所以我们大部分都抓三天，对，大部分都抓三天，对 ，OK， 所以就等于说这三天最好就是根据那些就是 menu 上规定的东西。对对对。那因为我们次加二来饮食也会有些阶段嘛，所以我想要顺便请问一下，帮我们学员问啦。那例如说我们的里面东西会有一些像是豆浆，可是不能高纤哦，是一般的这种无糖豆浆可以喝吗？可以啊，应该没有问题。那豆腐可以吗？豆腐哦，我觉得豆腐就是看你自己消化程度吧，应该是可以了。嫩豆腐可以啦，肠胃炎可以吃嫩豆腐。那蛋呢？蛋哦，蛋有时候就会比较不好消，因为蛋是属于比较高蛋白。可是我觉得一两天前，一两天还好吗？还好，但是基本上你看那张卫教饮食单，你是不会有蛋。哦，对啊，叫你不要吃蛋。对，然后好像连牛奶都不行哎，但是我知道豆浆好像还可以。牛奶、豆浆其实我个人是觉得都可以，因为它是流质嘛，它就是有点清流质这样子。对，所以像我们那个开刀开大肠癌术后的也都是可以喝这些。那蛋白粉可以吗？蛋白粉，有没有问过这个问题？没有，泡起来是怎样？泡起来就跟豆浆一样。那可能可以吧。对，因为理论上应该最能够被小肠好好吸收的东西，就越不会跑到大肠。例如说纤维不能吸，因为它不会被小肠吸收，它跑到大肠，所以越能够在小肠端就处理的东西，应该就越不用担心，对不对？对啊，理论上是这样子。其实你都太多。比如说高纤的啊，或者是难以消化，到最后全部都是大肠在帮你做成粪便排出去，所以那些东西一定就会拉不干净。因为蛋白质真的说要跑到大肠流那么多是有点困难的事情，应该还是像纤维这种无法吸收的东西。OK， 所以大家就是遵守，就是不要吃那些高纤维的东西为原则这样子。然后不然其实我自己的判断方法是这样子，对，就是说你如果真的有吃那些东西，那你又做大肠镜检查，那其实你就是变成是你喝完泻药，你要仔细看一下你排什么的状况。对，因为大部分会希望你排的像水一样。哦，就是水泻，就是安全的了。对，就是你从从菊花肛门口排出来的东西像尿尿一样，那大概就没问题了。OK， 所以就只要没有看起来像是粪便的形态的东西，对，就表示你的大肠是比较干净的。对，有点黄黄都还不行，最好都是已经像尿尿一样了，像清澈的。哦，都清澈的。对，那表示你肠子里面都非常干净。了解。我通常是这样判断的。OK， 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是蛮好的一个指标。就是你如果不太确定你这几天吃的 O 不 OK， 你就是反正这两天吃泻药的时候就看看就是自己的状况，看自己两天就够吧，三天我怕小菊花会有点承受不了。我泻药是前一天喝了，前一天就好了吗？前一天就好了，因为我知道好像现在清肠的时间有缩短。对，因为现在泻药都很厉害，现在泻药的都蛮厉害。我以前好像还留在 clean pee 的时候。哦，你说那个 KP 的时候？对 ，KP 那个是很难喝的，对，非常对。那现在已经不是那个了吧？现在不是，现在都是 fleet 类的，当然还是会有一些耐浮力散啊，类似这种。啊 ，fleet， 可是我跟你讲，我以前就试过 fleet 不会拉呢。每个人状况不一样，真的。对啊，因为你知道为什么我都跟人家讲说，王医师以前是便秘很严重，是吃了四加二啊才能变好。我要怎么证明？就是我以前连喝沸腾都不会拉，就是不用讲 Senosai、Ducolas 那种就是泻药，我连 Fleet 就是我连清肠用的我都不会拉，那造成便秘多严重？对，这个很严重。因为我就是那时候大学时候长期在吃减肥中药，它就是里面有你刚刚讲那些番泻叶或大黄成分，所以你已经长期都在吃止泻剂去等于说去排便的话，你会发现。我的那个肠道其实就越来越迟钝，对，因为等于说你已经过度刺激它了。对，反正刺激期的缓泻剂又太多，其实大肠的那个神经是会到最后疲乏到就是你只要一停掉那些药，就是也不会排便，然后是连就是清肠都没有用。因为那时候我就是有买到清肠的药，我说好，那我来试试看，我喝了半瓶，我没事哎。哇，那你真的很猛。我那时候就真的肠子很烂，所以我就现在每天。你有吃过你有喝过那个 Castor Oil 吗？有啊，蓖麻油啊，很难喝。对，那个超难喝，超难喝，但是那个也没用，就是没有什么感觉。就是啊，真的太严重。对，所以我就会发现，我现在能够
就是纯用饮食，然后完全不用依赖任何药物，我可以正常排便，表示饮食还是有帮忙的。对对对，真的就是要改变那个长期的环境。对对对。OK， 好，所以现在大家知道我们有很厉害的，就帮助清肠的东西，就不用太担心。对。而且我知道有些医院会卖那种什么清肠套组，就是他怕你不知道吃什么。对对对对对对。代餐。对，其实就是大概大家都不用担心，就只要你看你清出来的那个粪便是刚刚陈医师讲，都是像水一样，就没问题，就不会浪费你这次的热血。因为知道真的看到说，如果那个报告写说好像不是很确定的话，真会想哭哎。对他们会，我们做大肠镜最后会评估一下肠子的那个报告干净程度。嗯，对，大部分都要很干净，这个报告才算是非常有信度。可能是英文的，那民众看得懂吗？拿到通常都是医生会跟民众讲说，你清的不是很干净。哦，懂懂懂，有暗示。对对对，上次我们有时候那个做那个没有麻醉的，对，边做就会边碎念，你长几甲子啊？金发那种快第二红龙果，哎呦我的妈！对啊，他就会一直碎念，一直做，对对对，会啦会啦。哦，了解。那所以就变成说是报告，通常他们拿到之后，医生会解释。那你们会解释什么重点，就是让他知道可能要注意的。第一个通常就是解释你干不干净嘛。对对对，就是说就是可不可信，不可信就要再。啊，我们现在所有照片都会有图，所以有时候就会直接放开说，你看这里面还有你昨天吃的水果。好好，这么残酷，对。然后第二个就是会看说有没有息肉嘛。嗯，对对对，有没有什么息肉是什么排名呀？对。啊，有息肉的话有没有处理？嗯，对，所以很重要的是说有息肉有没有处理掉？嗯，那第三个就是看他有没有做到底。嗯，哎，大肠镜是从我们的肛门口一路做到大小肠，大小肠交接处，做到小肠交接处，对对，大小肠，所以这个是这才是一个完整的。如果你只是做到乙状结肠，这个大概乙状结肠镜而已。对对对，所以你要做到全大肠才叫大肠镜。是是是，所以大致上都看这三个重点，就第一个有没有清干净，第二个有没有做到底，第三个有没有什么病变。OK OK， 对，然后病变有没有做处理？是，通常再怎么样有病变的话，也会做个 biopsy， 做个切片，就病理的分析。对对对对，那就等于说应该是连病理分析都出来了，你才会一起约回诊解释，对不对？不一定，不一定。所以有些人可能他马上就想知道。了解。像我们现在排大肠镜，通常都会变成是今天做完，今天帮你看。如果今天就帮你看吗？当然啊，做完就立刻告诉你说你有什么问题。现在做完就报告就要赶快出来了。现在好竞争哦。对，现在都很竞争，报告就要出来了，当天就知道了。對對對，当天基本上都会知道， okay。 除非他有去送一些病理切片或化验。他就说你可能要一个礼拜之后再回来看病理报告。對對對對。OK OK， 就是你紧张，你只要紧张一个礼拜就会看到。我大部分都会先跟病人说，这个看起来是没事。哦，真的没有那么多，是，对，做了就做。但是如果那种看起来就十颗以上的，就比较有事。是的，对，数量也很重要，不只是形态。数量当然是很重要，但是通常十颗小的，这也不会怎么样，也还好。对，我们通常如果一进去发现是真的有问题的，大概临床医师一进去看，大概就会跟病人说，你这个要准备好了，给你解释一下。啊，好可怕。对对，真的，就我就会突然间变得比较严肃。对对对对，这很可怕。哎，对对，有时候我做的时候嘻嘻笑笑，突然间我就不讲话，大概就是可以不要讲，对，就是不能再嘻笑了。好可怕。可有重严重的事，严肃的事要讲哎。了解，所以大家还是。如果是做那个麻醉还是比较好，就不会听到医生突然嬉笑就停止下来。对对 ，OK OK。但是我觉得任何东西早期发现、早期处理都是好的。当然，都我每次都觉得说能够早期发现都是幸运的事情，因为现在处理的方式也对啊。所以其实国家一直在推这个癌症筛检是有它意义在的。是是。对对，所以大家还是尽量能够配合。那像例如说大肠癌，例如说早期啦，非常早期的，那它大概那个治愈率跟存活率是多少？是差很多。差很多。真的差很多。你看啊，我们医院一大医院的大肠直肠外科，我们有个团队叫大肠直肠癌团队。嗯，我现在担任召集人。对，我们分析一下，我们这几年来，我担任召集人这个期间内，我们的成果非常的好。我们的前三期，对，就是没有转移的前三期，大概有7成5的治愈率。哇，很高。7成5就是4个里面有3个可以完全治好。完全治好。哎，然后这个东西我们还甚至把这个成果发表去拿到 SNQ 国家认证。但是你会发现很严重的事情就是第三期之前都非常好。第四期突然间就崩了。而且不是只有我们医院这样，是基本上全球都一样。第三期、第四期就是有转移出去的。对。大致上剩下2成不到。OK。从7成5。就听起来就很不幸了。对。但是就是所以现在我们还是老实讲，癌症一旦转移真的就是很难对付的。表示它已经扩散到全身都是。它不是在局部在某一个器官。对，所以就像你讲的，但早期发现。早期发现快点把它赶尽杀绝，不要让它有转移的机会。
其实它的治愈率算是比肺癌或乳癌都高吧、嗯、真的，你看前三期真的是、啊、不止我们医院这样、嗯、其实大家也都现在都水准都是七成以上、嗯、六七成以上、嗯、对对啊，所以我个人是觉得就是国家在推动这个其实是有它的意义在的、嗯嗯嗯、对对对，它只是说大家配合度，其实我们这几年看下来其实大家配合度没有很高，我也这样觉得。对、啊、因为就像你刚讲，你刚开头讲了这么多大家心中的那些问号，对对 对, 對, 對，就问完就先跟你拍完集我都想去做了。你没做过啊？我没有做过 啊，我应该要做过吗？还不到50岁。你有症状吗？我没有症状、啊、好那就算了。对，但是因为听完就总觉得说好像癌症筛检很重要，對對對對，就像我前阵子有去做那个低剂量的电脑断层，因为我觉得肺癌这件事情 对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是空气污染，是你没有办法防备，我再怎么样的饮食健康、嗯、我生活健康，但是我就是不能防备空污这件事情。对啊，它是大家的共业，所以就会觉得好像那个低剂量的那个电脑还是要做一下、嗯、但后来因为我爸是放射科的嘛，他常常在看那个电脑断层，他说其实现在很多的人哦、喔、有结节什么的都是很常见，就真的是你不做不知道，但你做发现太多的人都有，對，所以下一步要怎么去追踪，跟什么情况下才需要做下、就是进一步的切片，那个才是重点。就是发现东西，其实你也不要紧张，因为很多人都有。光是你可能以前发炎过，你有时候 COVID-19 后，可能肺发炎过、被感染过，以前有过 TB 啊什么这些，后就是结核病，都有可能会出现那些钙化点或什么的。没错没错。大家到底是不是癌症，就变成说你还是要去做追踪这件事情。对。所以我觉得大肠癌这件事情也是一样。就像我们现在，如果你有切过息肉，我们都会跟病人说，你一年就再回来看一次，对对对，因为可能会漏掉嘛，第一次也不定完全都有很难，因为有些息肉它躲在那个皱褶里面啊、嗯哦，第一次没有看到，或是转弯的时候，就算我们再怎么小心，还是难免会有遗漏掉。对，所以现在那个，你知道现在厂商那个内视镜厂商、嗯，他们有做到360度的镜头，要转弯。就是不是，它是360度进去，就是让对，就是让你这样看，然后出来的时候再看一遍360度，好像那感官体验。对，但是这些台湾都不会进啊，因为那个都太、是国外的。对，就是厂商已经都有这种东西，但是对对，所以现在都越来越精密，但难免百密会有一疏嘛，所以我们都会建议我们病人，如果今天已经确实是有息肉，那就是一年后回来。那就是息肉分不同型，但最快的有没有可能是怎么半年就要再回来做一次的？有这种吗？有，我们临床上还是会有请他半年再追踪，为什么？有半年的，对，因为他可能切出来是即将变恶性的，有这种息肉啊，就是快要变恶性的，就是已经在学坏的息肉，就是看他的病理的报告觉得不 OK 的，对对对，那所以我们就跟他说，你半年再回来一次，即使我们帮你把它切掉了，但我们还是会担心，它会再长出来。对，那因为刚刚学长有讲的重要，就是环境因子，以大肠癌来讲啊，可能90%都是环境因子，那就变成跟饮食有很大的关系，所以什么饮食比较容易会造成大肠癌，我们是不是可以先预防这件事情？当然一些致癌物质比较，比如烧烤类啊、对对对，油炸类这种，对对对，加工的肉类，对对对，这个当然是非常大家 common sense 大家都知道嘛。那你如果说再精确一点东西，其实现在研究非常的混乱，那我们大概可以知道哪些东西特定东西有致癌因子，就容易造成你的黏膜的那个大肠的黏膜上皮细胞损伤，对，然后病变，然后因为对，但是比较可能的，我觉得就是跟高脂肪，我真的觉得高脂肪饮食，不管是肥胖啊、癌症啊，都是已经是很确切的，因为你只要在那个 PubMed 上面打 High Fat Diet， 就是高脂饮食，它就会跑出跟山一样的，所有慢性疾病都可以跟它扯上关系。对，其实还有，我觉得精致糖类，都是精致糖类，对对对，精致糖类也是，因为这个东西都会造成一些发炎，发炎啊、对，因为其实糖类它本身就会去破坏我们身体的一些蛋白质，那因为蛋白质本来就是所有我们的那些荷尔蒙啊，然后细胞激素它的一个原料，所以如果一直被糖就是去变成说糖化蛋白质，对，糖化蛋白就被破坏之后，结构破坏就很容易产生一些可能 DNA 的变异之类的。那高脂饮食，我觉得它的基转，以我对 microbiota 来讲，我觉得它还是跟就是混让我们的肠道菌相混乱有很大的关系，因为就是高脂饮食怎么去演变成身体发炎这件事情，中间好像总是缺了一块。就你不知道到底是怎么来的，因为高脂饮食吃下去嘛，对，那吃下去从胃从肠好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其实是因为好像它跟糖类都是一下去之后会影响到我们肠道的生态环境，因为总是会有那个就是肠道的微生物喜欢吃高脂肪嘛，对，总是会有喜欢吃高纤维的，对，所以他们就变成是两个对立的族群，
对对，那通常会喜欢吃高纤维的都是一些会产生短链脂肪酸的菌，因为短链脂肪酸它就是它的原料就是要你吃高纤维食物才会有，嗯，对，那就变成说你通常吃高脂肪饮食的人它的纤维量相对也少，对，就变成说那些可以产生短链脂肪酸好菌的菌数量就会下降。那因为丁酸是我们的结肠上皮很重要的原料，对，也就是当那些产生的制造者都没了，你当然就是你可能肠道就算是今天有一个破损你要去修复它都没有这样的能力，嗯，那就变成说它的那个破坏越来越加强，那有可能就是就像讲的一样很容易就是在弱微弱的环境下容易变成一个致癌的细胞。对，那高脂饮食喜欢它的都是一些就是恶名昭彰的菌，对，欸，对，像大肠杆菌啊，大肠杆菌应该跟大肠癌的这个研究也很多了吧，嗯，目前我上次有看过那个肠道菌的那些研究的对对对对，他们有特别想说哪一些菌种比较会有可能有影响到，比较可能会有长成大肠癌。对，但其实这些东西机转都还不是非常明朗，嗯，对，都觉得这个可能还要再过一阵子才会再继续蓬勃发展的一直研究下去。对，因为我一直都觉得就是你之前讲说那个做基因定序啊，嗯，其实或许我们未来就是肠道菌像的基因定序，因为从它粪便直接出来的东西，对，这件事情可能可以就是比较能够直接了解它现在肠道的生态长什么样子，它的整个生态肠道菌的生态系，对对对对对，那这个去推说啊，可能它某些菌比较多了，表示它已经往一个可能癌症前期前进。对，有可能这可能也是一个你在做大肠镜前非侵入性的，你真的要做个什么检查？对，也可以从粪便菌相来看。那万一你觉得它粪便菌相什么东西比较高，哎，那或许也可以建议做一下大肠镜，看看是不是真的有息肉的出现这样子。其实这个真的可以研究下去，嗯，因为我觉得哈，会产生 cancer 的大肠癌的，嗯，跟会产生 IBD，哦，就比如说发炎性肠道疾病，对 对, 对，这些其实它的肠道菌的整个生态系一定都是有些伤心的，对对对对对 对, 对，但是因为现在这个东西太混乱了，对，我们也很，其实我之前有做过，想要把这个我们病人的那个粪便收进来，对对，但是其实。因为这个东西就是要花钱，啊，对，很贵，欸，这个贵啊，粪便这个东西真的很贵，真的很贵，而且我们现在在想，像我那时候在想设计实验室，对，你到底是要在他发病之前就去开始收集他的stool，还是我把他切完肠子后去收？嗯，一定是切完肠，一定是切开刀之前收吧？要收，对啊。那开刀之前收，到底是开刀之前收有意义吗？因为这个已经长出来了，嗯，对。对啊，你看到就是它已经发生 对, 对, 对，所以如果说你还要再往前回溯，嗯，对，这真的很难哦。其实除非真的是要做一个你还没有得到大肠癌，到你得大肠癌的粪便，你都有再去追踪，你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你要整个这样子 prospective 的做，那这个人类很困难，动物可以，但是人类其实是非常困难。对 对, 对，所以我们也只能从现有的研究基转去喂教我们的就是病人说，哎，嗯，可能怎么吃会比较让你不会再产生，不要复发。因为常常我觉得当有病人来，他可能来找我减肥，他的契机是因为发现你得了一个癌症，嗯，然后就觉得哦，我一定是饮食哪里不好，所以我想跟王医师学习一个健康的饮食方法，嗯，所以就等于说它就是一个还蛮好可以介入时间点。我觉得你们那个 CRS 超适合去喂教饮食的，因为当你们发现一个息肉的时候，就是也可以跟他说哦，你现在都不要吃高脂肪饮食，你现在都不要喝酒，你现在都不要吃精致糖类，那个对他来讲影响有多大啊。对啊，我当然知道，但是重点是哦，我们跟病人讲，病人不会理啦，真的。就连都息肉都出现了，会变成癌症，他都不会理吗？这个就牵涉到台湾人就医的习惯。哦，我觉得哈，资源来你们这边的病人，嗯，他们对来你这边的人，嗯，他们对自己的健康其实是很有意识的，对对对。但是你通常来做检查，来我们一般这种健保的，还没有那个，他们没有这个健康，对对 对，他们不会觉得说这些事情他会放在心上。国人健康势能要提升，因为我觉得健保把我们的国人一个很养成一个很不好的习惯，嗯，很不好的关键是我生病了，不是我自己要负责，嗯，是医生要负责，嗯，欸，他会帮我弄好，嗯，为什么？因为太廉价了。对对，没错，廉价到他不会珍惜。因为我有缴保费哦。对，我有缴保费，我都为什么我不能这个？对，我就是我，反正我生病我就来嘛。对啊，我就生病我就拿药啊，就拿药吃啊，对啊。所以我觉得这个，哎，这个讲起来就一大堆问题了嘛，就是系统啊、政策一些问题。那我们只能说我们会苦口婆心的讲，嗯，但医生讲久也会累嘛。对，我直接讲跟你讲啊，你可以转介给我，以后我就会欢迎所有你发现息肉的人。对，那就是我们也要他们也要有自己的健康事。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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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他们才会觉得说哦，对我是不是应该要自己注意。其实这是可以做研究，就是当你发现息肉之后，你开始介入一个6个月到一年的健康饮食喂教。然后你再去再做他的大肠镜的这个筛检后，对，看到有做胃教跟没做胃教的人，他们的复发或者什么率是不是有改善？
当这个东西出来之后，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结果，跟大家说，你看你去做积极改善还是会有帮助的。你现在已经在设计实验了。对，我每次写太多了，每个那个来宾我都会想说我们可以合作什么研究。好不错、哦、对，因为其实我觉得我们就是要想办法跨领域的合作，对对对，才有办法去做出新的研究结果造福人类嘛。对对对，因为只是在自己的同温层，你收到的个案都是同一种，对、啊、那你也看不到它的前后发生什么事。对、啊、对、啊、对，所以在我这边我算是预防医学比较前面，那在这边已经算是已经发生事情了，发生事情了。对对对 对, 对，所以等于说希望我们如果可以作为这样的一个合作，或许未来就可以有更多好的结果可以给大家看这样子。高雄我也有啦，所以你也可以传给我。我可以，你要就是如果你要写这样的计划，我都可以配合，好不好？对，我们可以讨论一下，可以私下再讨论一下。好的，好，所以今天非常谢谢陈医师来帮我们解开大肠镜的这些迷思，相信大家都已经心里觉得说啊，其实没有这么可怕，哦，也不会很痛，也很舒适，而且也是一个很重要可以去预防我们真的发生比较末期不好处理的癌症的这样的一个事情。好的，所以我们非常感谢陈医师，希望今后还有机会请陈医师再来跟我们讲。有很多东西可以聊，真的是太多东西可以聊。太好太好，好的，谢谢大家，拜拜，拜拜，拜拜。